爸爸爸，眼睛眼睛喽！那里好多人哦。好，我们往右边，耶！鱼潭，哇！我可以去下面看一看。水都很深哦，都超深，对不对？怎么超过我的脚呀？一定超过你的脚啊，也超过你的身体啊！耶！耶！我们穿救生衣，对不对？救生衣，我们等下去玩电动的船，好不好？多东西。这个好像那个鸳鸯的那个鸭子哦。哥，小心小心！这是五色鸟哦。好，我们就坐这一台吧。来耶！我们开出去了。不要！我们开出去了。哇，很凉哎！你看这里风景超漂亮的哦。我们先看左边，先去左边再绕回来。对，你看。我一直在拍。对啊。电动船。电动船。其实一直拍哦。对呀。其实我们的船一直在拍哦。有吗？在拍啊。那个是水浪拍起来的声音。会不会是这个鸭子？这个船有脚可以动。没有，它没有脚可以动。哦，耶！开船喽！哦，你开好快哦！我开好慢，是不是？有开很快啦。我开好慢，是不是？哎，往这边会录到火山耶。哪里？你现在是船长哦。会到那里。真的哦。哇！还问就我开好船就换我们好。好可怕！换你了。哇！你看，对耶！哇，水舞秀！哦，咻！你看，biu！哇！哇！水好高哦，你看。哈哈哈！哇，我们好幸运哦！刚好看到他来。啊，你看很漂亮哎，找一个那水了呀！哎呦喂啊！哎，那个有椰子也去抓它。椰子，那不是椰子啦。不是，因为我是莫娜，要抓这个绳，使劲。你是莫娜？所以我就靠近我这里，知道当莫娜。你真的会要乖。好舒服吗？帅哥舒服吗？舒服哦。爸爸。美女公主舒服吗？爸爸，你试试看，他手机丢到水里面，哦，就坏掉了。就坏掉。一定坏掉的啊，而且会找不到喽。而且以为被鱼咬走，然后你就死了。因为他喜欢玩啊，真的耶！他喜欢玩死你的手机。哇，那我们体验鲤鱼潭坐电动船舒服吗？舒服。有没有开心？有。